基本上静心冥想啊，最终，因为我们还是人，我们还是需要生活。最终，它其实就是带入你的生活，就是让你在生活的每一件事情上，你在做每一件事情。我讲的每一件事情哦，包含你只是走路，包含你只是吃饭，你每一件事情，其实你都可以在静心冥想的情况下进行，而且你也需要。这是我对，们，这是最希望大家可以就做到的，因为静心冥想就不会只是限制在我们一定要坐在这里的，对啊。其实我们透过这几次的练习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经慢慢比较能够掌握，就是怎么样可以比较快一点让自己的心神入定。入定的意思就是说，哦，你可以比较快稳定下来身体。然后比较快稳定下来你的呼吸，然后如果不用担心，就是如果你还没有看前面的练习，待会我们在进入进行练习之前，我也会就是提醒一下之前的一些诀窍跟技巧，你可以试试看带入今天的练习，然后所以你们可以比较快一点进到你自己的意识层面，进到你自己内在的部分。你的意识才有办法获得自由，然后你有了自由之后，你就不会被你的思想带走，不会被你的思绪带走。那有了这份自由，你比较可以慢慢在你的内在里面探索你内在的事情，不管你是欢迎任何能量的串流，能量会来，能量会走，或者是任何感受。任何情绪，好的不好的，喜欢的不喜欢的，都是一样。他就你有了这个自由，你可以欢迎任何发生在进行冥想的时候发生的任何事情。那你就可以在这里面探索更多，或者是感受更多。好，那问题来了，当这些东西开始。我们会需要比较长的时间，你可能会发现，啊，当你进行冥想的时候，这些东西你练习的比较多，比较稳定，你会希望你可以好好坐在这里久一点的时间。那可是，假设我们今天的身体不自由，什么叫身体不自由？我们的颈肩很紧，肩膀很紧，髋也很紧，就没有办法好好坐着啊，坐一坐我就觉得很酸，有时候可能会想要动来动去，啊，这时候。我们会比较需要瑜伽的练习，所以瑜伽跟进行冥想通常是会搭配在一起的，会帮你把身体打开，释放身体的自由之后，比较有办法让你回来在进行冥想的时间，用瑜伽创造一些空间跟时间，让你可以在内在的体验里面获得更多，甚至可以延长进行冥想带来的平静。所以我第一次感受到自由的感觉，就是我那时候开始练瑜伽的大概半年后，我就发现，哇，这种自由的感觉很棒，你想要你的身体怎么样就可以怎么样。好，所以我再来提一下，为什么一定我们进行冥想的时候要做这样子的姿势？在下一次静心是星期二，但是星期二是比较早，是早上6点钟，然后刚好也可以给大家就是感受一下。清晨静心的感受，因为每一天的每一个时间，其实你的身体都会有不一样的感受。所以，如果大家起来，星期二的早上6点，可以再回来这边。那星期二。